要过年啦，新衣服拿出来，大宝，你都先戴上啦。大宝戴红围巾真好看。妹妹，在干嘛？今天穿不穿新衣服？小姐姐开始写猫对联了。整个小团子被关住了，因为老被那个小橘子骚扰。小橘子好像是有点发情那个征兆了，他俩轮流关着。干嘛呀？干嘛呀？哎呀！妹妹就是除了吃没有别的想法，过年不过年，过年不过年无所谓了，是吧？小橘子啊，又去找哥哥玩。小橘子估计是以为大王子是一只小妹妹，老是去咬人家。大王子要过年啦，是不是？辛巴，越来越像辛巴了。好啦，小姐姐的对联写好了，不错呀。人猫共旺，下联是猫肥家润，好，非常有才，贴上吧，自夸一下还。好了，对联听好了，特有过年的气氛呀。好了，开始穿衣服。小橘子，你先过来，你老去咬这个咬那个的，先给小橘子放到笼子里面吧，把小团子先放出来。小橘子来的太晚了，也没有给他准备衣服。小橘子，戴个蝴蝶结吧，意思一下啊。你送来的比较晚，看我穿新衣服啦！你是咱们家的王。好啦，胖虎穿好啦，大家拜个年吧，来拜年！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鞠躬！再见。你就完了，还没看过瘾了。团团，该你了。我们团子是漂亮的小妞。皇上去哪儿？皇上？哇，小团子穿衣服太乖了。好了，来拜年拜年！新的一年祝大家年年发大财，年年有余，啦啦啦！恭喜恭喜！真漂亮！哎呦，这生气呢，这生气了！大王，大胖虎啊，你真帅，该大王子啦，哥哥给穿啊！看他怕的一直在盯我。好了，大王子，给大家拜个年吧！大家新年好呀！哈喽，看我。那我今天祝大家什么呢？祝大家新的一年越来越美，越来越帅。当然了，像我一样帅是最棒的啦！大拇指，哎，好嘞。看他胖虎，胖虎，出去了。妹妹，你也给大家拜个年吧。妹妹太胖了，也没买着她的衣服。她不想穿衣服，我强迫她。哟。真乖呢，像娃娃一样，像宝宝一样，像宝宝一样。你看大宝穿衣服这么乖呀。大宝说不是乖，我是一定不会起来了。哇，好漂亮呀。大宝给粉丝拜拜年啊，都喜欢你们这么长时间了。大家新年好呀，我是大宝。我新的一年呢，祝大家年年有余吧，好不好？恭喜大家哟，新年快乐！来来来来来，胖虎，妈妈，胖虎，满脸不高兴。大王子，哇，大王子真喜庆，他该四喜了。四喜因为是生宝宝了，不适合穿衣服，戴个小红围脖吧。哇，好漂亮！啊，拜个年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阖家欢乐。好吧。四喜说我要看娃去了，恭喜恭喜恭喜，看娃去了。好了，祝大家新年这不是皇上吗？这不出家呀？这是要这是五皇要出家吗？哎呦呦呦，人那么聪明、啊、哎呦呦，胖虎蜕变了。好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